好，今天又到了礼拜二的时间在我们录音室现场呢，我听说我们现在的直播的画面呢可能有一点问题哈，但是如果海外的在透过网络收听的听众观众如果看不到，那先跟您说抱歉，现在呢正在抢修当中，但是呢所有的透过收音机的透过 APP 的呢，你都还是可以听得到飞碟早餐。那在录音室现场的台大经济教授杨敏涵教授，有没有欢迎向龙，各位听众大家好。30万，我要恭喜你，就是我应该要做一个奖牌。我真的是追随你是有道理的，原来你有这么多的粉丝，没有就一个礼拜的时间了，30万点击数，特别是这种的国际政治的议题，对，那是非常非常少见的。不过我跟大家 update 一下哈，其实你看这两天呢，这个川普在有一个讲话当中明确的讲了，为什么要这个罚这个华为？要制裁华为，间谍，国安是，我有，这是以前把这个华为公主，孟晚舟，要求这个加拿大政府把他给抓起来，现在还在这个就是 Vancouver， 那以及针对到最近针对华为，甚至就是针对 Google， 要 Google 就停止跟华为的服务，因为你用华为的手机使用 Google 的服务会危害美国国家安全。我这个逻辑好吧，我们就这样接受了。但是呢这两天这个川普他就想，怎么可以让华为超越在 5G 上面超越美国，我们领先了这么久了，不可以的。是的，这个领域是美国的主导，这才是重点，讲到重点了。怎么可以有一个企业，而且来自中国的企业，在5G，未来的刚才你讲的，不管是这个华经济，华银幕的经济，还是这个眼球经济，还是任何的这种新创的 AI， 特别是未来的 AI， 没有5G， 没有 AI， 对，未来的 AI， 物联网，这个智慧城市、智慧家庭、车。通通是跟5G，因为要透过5G 的这个传输嘛，那在设备，在整个要发展出来的这些软体应用，其实都跟5G， 怎么可以让华为超越美国？这是美国要制定的国际秩序，国际科技秩序，这是下一个阶段的钱所在，money 的所在，经济的所在。权力的所在，我打那他这样讲，最后把讲完，美国的所在，怎么被华为给挤进去了？我要讲是说，美国在讲的不是科技的秩序，我们因为我们念政治学，你知道秩序这两个字啊，我要建立一个什么什么的秩序，只有霸权霸主可以讲，很清楚，就是当我今天作为一个霸权霸主。当我说我要维持现状，他的秩序基本上都是维持现状。你可以说呢，特朗普、川普，他要维持现状，这个现状不可以有任何人来破坏我的霸权，破坏我的既得利益。那当你看到 Trump 在讲所谓的国家安全问题的时候，对，我们在念政治学的时候，你在美式政治学，你会经常听到 national security 这个字眼，这个字眼很抽象、很模糊。但当他扛出来的时候，从领导人嘴里出来的时候，他是一个无上律令，他就可以呢借着，就像前两个礼拜，当川普呢宣布呢美国呢进入到了国家紧急状态，他会说美国又没有飓风，又没有天灾地变，又没有大规模的杀戮，又没有恐怖攻击，都没有。他说国家进入紧急状态，他要干什么？因为他要颁布呢所谓的行政命令，那逼着所有的民营的企业呢都要就范，要配合他。好，那我昨天在一个场合当中，因为郭台铭昨天上东森的节目了，上东森的节目，那东森呢就什么时候来你这里啊？对，我都没有发通告，我们现在发个邀请吧。好，我们改天呢，这个找呢郭台铭来。那昨天呢，就说呢，郭台铭在上节目，他们就那个郭董上节目拜托你来一下，所以呢，我昨天呢也去上了东森，去上这个上陈斐娟的节目。是那。我问了个问题了，我大概问了三个问题，其中的一个问题是我很关心的，我说如果你当总统了，你开不开放华为？OK， 就是台湾的5G 系统。对，蔡英文当然不会，蔡英文一定是跟着美国走的。对，但是我说如果你当了总统之后，华为可不可以进来？可不可以参与呢？台湾的就是说电信事业的竞标，尤其5G 的建构，如果没有华为的5G 进来，台湾的5G 最少 delay 了两年以上，比人家慢很多。是，那可不可以？
郭台铭说好问题，郭台铭说可以。那他的理由是什么？他说这是安全问题。他说只要里面的这个就是说晶片，他说如果晶片是台积电做的，嗯，他说如果里面的这个系统的程式是我写的，嗯哼，就软件的部分都我掌控，晶片呢是台积电做的，你华为的硬体进来有什么问题呢？他说可以。所以那个是呢，郭台铭大概第一次就是说针对这个问题，如果我当总统，我让华为进来。我三个东西啊，很快讲一下。第一个，你现在进华为啊，嗯，其实并不是哪一个美国公司或者是美国能够领先，嗯，因为美国没有在这个企业，美国没有在这个5G 里面有领先的。你进华为大概就是让这个爱立信，嗯，哦，或者 Nokia， 嗯，而且要花大概一年到两年的时间呢，才能够赶到现在华为的这个进度。对，这认证非讲了，最少两年半赶不上。这一两年，华为在中国大陆跟“一带一路”的经济圈的5G 的部署就会很快的超越，嗯，而且那个速度会越拉越快的。我们在科技界讲这个摩尔定律啊，就两年呢，基本上就换一套，是啊，就整个 upgrade。那在现在就是说5G 跟相关的软体啊，那会不会也有这个摩尔定律？嗯，那你会看到那个差别啊，就越来越大。这即使是对美国都是一大影响。嗯，第二个就是你看最近啊，我们谈到这个华为的事情的时候，为什么国际上美国或者是美国当然自己不会这么讲啊，但是就是说这个国内也好，我们台湾也好，或者是说一些欧洲的一些评论呢，没有在讲真正其实就是美国要当霸主嘛。是啊，嗯，但是啊，我看到英国的一些这个报纸底下的新闻底下的这些留言呢，啊，看起来都是这个英国人自己写的哈，基本上就在批评美国。是的，也就是说其实哪有什么国安的问题，哪有什么这个什么竞争的问题啊，基本上其实就是美国在打压中国在科技上的竞争，嗯啊，就这么简单。那傅立明第三个，嗯，哈佛大学的教授是，哦，他最近写了一段文字，就是说川普已经现在让美国的这个政府啊，川普政府里面各个部门，嗯，从贸易代表处，嗯，商务部，哦，司法部，嗯，到这个国防部，然后国务院，甚至到就是说这个国土安全部，嗯，全部的开始进行反中的大战略，嗯啊，要给整个中国大陆施加非常强大的这个压力，嗯，最后呢要中国投降，嗯啊，然后呢他可以在这个2020选举的时候呢，啊，明年年底啊，我们台湾是1月11号，嗯，那美国呢是11月20号的选举之前呢，那个当做他最主要的政绩，嗯，这个战略其实已经很清楚，是的，那华为呢就是个起点，也就认为说他影响，说是说影响国家安全，但现在他也讲清楚了，没有一个企业，没有一个国家，嗯啊，尤其是中国大陆可以在这个未来的科技领域走在美国的前面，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已经很清楚了。嗯哼，好，那当我们在讲，就是说的这个，你刚刚提到川普呢，到日本访问，嗯，因为在刚结束的这个礼拜，好吧，除了这个杨永明上个礼拜的是视频的有30万的点阅这件大事之外，另外的两件大事呢，都跟了亚太的政治有关。一个呢，就是我们的国安会的秘书长李大为，那在十多天之前呢，到了美国。嗯哼，那和 John Bolton， yeah， 和 John Bolton， 美国的国安顾问，国安顾问见了面。对，那过去有没有过去呢？在关税的平台上面，我们都是呢要矮一阶的，就是我们要用比较高阶的国安会的秘书长去见他们的副顾问。那但是呢，现在呢是平的，就是换句话说呢，他们的这国安顾问呢也正式的上台面了。那对等的会面，这个呢是1979年之后，因为今年呢是这个台美断交的40周年，也是呢北京和华盛顿建交的40周年，都是一个呢转折点。那这是呢跟台湾台美关系有关的，另外就是北美事务协调会，北美事务协调会呢是我们驻美机构呢在台湾的这样的一个统称，现在呢正式更名为台北美国啊，那这个事务呢协调会。好，另外呢就是川普呢到日本，川普为什么突然又到日本？我先讲一下刚才那个北美事务协调委员会改名叫做台北美国事务协会哈，嗯，我觉得这个老早应该要改的，嗯，北美事务协调会什么 N，嗯，那个英文的 NN， 对对对 ，NCN 呢什么 NACAA 是不是？大家以为是 NCAA 的什么附属机构 ？NCAA 是美国大学职业大学这个大学的篮球联赛，一个联盟，嗯。
那这个老早应该要改名。那最当然，大概两年前的时候呢，我们跟日本之间亚东关系协会就改成叫做台湾日本这个关系协会。那日本呢就叫做日本台湾交流协会啊。那至于说这个李大为见 Bolton 哈，我觉得在过去的的确确就是说，其实要直接见到这个 National Security Advisor， 就是那个正的那个 top 的，是比较少见。因为考虑的因素倒不是位阶，没有这样的一个，就是说美国在这个位阶上这么讲究的，因为美国比较讲究是不是能够直接的沟通。是，那考虑的当然还是因为美中关系跟这个两岸关系的敏感性啊。那这一次为什么将 Bolton 波顿会愿意见李大为？我觉得当然两个因素，比较大的因素是我觉得是波顿的因素，波顿他自己，他自己超级鹰派。他是超级鹰派，而且他其实对这个就是台湾呢、过去事实上还是非常的这个支持跟友善的，是吧？但这个支持友善的前提，我们台湾这边也都了解，他的前提其实是相当的反中，那所以跟他的一些互动呢，有的时候是很微妙的、我都跟他互动过，大概十五年前我也跟他这个最早的时候也跟他一起开过、开过这个会，那个时候把照片找出来，哇，那个时候我还真年轻。那然后呢？他那个时候应该还年轻吧？胡子没有那么长吧。哦，他已经是全部都是白的胡子，白的胡子哈。对。那可是同时一起参加会议的美国跟日本的一些其他的学者，是有一点受不了这个波顿这个人哈、他讲话的这种方式。但不管怎样，这个主要是波顿因素。当然也是当下这个现在整个我刚刚讲到的。川普的整个就是说反中大战略之下的一种就是说对北中的讯息或者是刺激，所以这个时候你把这个李大为跟波顿呢、你不要应该把它视为一个单一事件，在单一的这个波顿跟目前的这个氛围之下所出现的，而不会是将来一个固定的啊。因为如果说今天这个就跟川普也曾经打电话给蔡英文呢、那后来呢也就没有再打了，而且他自己说不太适合打，对不对？所以他纯粹是从工具的这个角度来看，因为这些的动作啊，就是这个礼拜这两个动作，当蔡英文总统非常的开心非常兴奋，那他这都是他在选举过程当中他能够造势的场合，能够增加曝光率的场合，对。但是这些的动作，你想从这个川普上来除了接电话之外，那从这个国防授权法，从台湾旅行法，从台湾的再保障法，从这个从今年年初到现在为止，现在五月份每个月美国都双舰并行穿越台海一次，对这些的规律性，再加上这个礼拜不管是李大为见 John Bolton 或者是呢北美事务协调会的更名，这一系列的动作，他是不是在预告着今年如果蔡英文在访美过境的时候呢，他会受到呢超级礼遇？这是可以预期的，这一定是。我刚刚讲的这种工具论，在现在的这个氛围，除非那个时候，美国跟北京呢、已经签了这个贸易协议，而这个贸易协议是美国所要的，也就是说北京其实做大步的这个退让。那否则的话，其实这是另外一种施压，也就是说对川普而言，什么都是工具，只要能够达成他的目标，他目标不是在真正反中啊，他的目标其实是为他自己的权力跟他的位置，为他的连任。但他发现到其实啊，现在整个这个媒体上各个方面啊，这样子的一个反中的大战略呢，其实是对他有很大的帮助。那当然这个蔡总统这个过境哈，那一定也可能会视为工具，除非那个时候有一个很大的这种转变。但是其实你要看啊，整个我们现在看川普到就是日本去，他今天离开，对不对？你要知道日本跟美，他今天还要上加贺号嘛，去那个就是美国在日本的这个基地，在这个就是最大的这个海军基地啊，横须贺。那这个叫做其实美日安保的这种就是他们叫再保证哈，每大概一两年就会有这样子一个动作，尤其在冷战之后，很清楚日本在政治跟军事上，有人说甚至是美国的附庸国，我们不要讲那么难听，其实日本在的的确确政治跟军事上就是美国的小弟，是啊，因为美日同盟是单边的哦，所谓单边就是这个日本发生这个动乱的时候，美军有义务要去协助这个美国而日本，但是倒过来没有，跟那个北大西洋公约组织是不一样的，那个叫华盛顿条约。所以基本上尤其是在
这个核子保护伞上面，尤其是在针对北韩、针对中国大陆在整个东海跟钓鱼台以及整个在现在在经济上的这个威胁，很清楚。这一次你看川普，当然不止这一次，从川普当选还没就任开始，这个安倍哈就表现得非常的，有人说谄媚，但我觉得是非常的务实，这个表现出你要知道日本人的这种现实主义的那种外交啊，务实的送一个金的高尔夫球杆。有人说哈，这个日文叫做“オトシナデ”哈，就是这个“オトシナデ”就是什么一种款待，我们翻成中文叫做款待好了，款待伺候了，是不是？就伺候，伺候这两个字稍微在中文有一点这个讽刺，但是我们前面再加个形容词，这个有点谄媚的款待，让他到那个这个苏某这个相扑那边去，其实我觉得相扑那个是无所谓，你知道，因为相扑现在日本一连串的这个事件、暴力事件呢，相扑而且太过于传统，所以其实这个川普来啊，其实是替这个相扑这个运动还加了一点这种热闹，但是有一个新闻这个台湾方面也许还没报道的，就是说昨天川普这个看完这个相扑之后，颁完奖之后离开啊，你就看到那个，你看每日新闻在就是日本的每日新闻在网络上就是有播的，把那个照片啪啪啪啪就拍下来啊，这个安倍啊，两个手就是伸开的时候引导这个川普要从位置上下来，然后走出去，然后最后走了一半，就是空篮指的旁边的有这个比较高一两阶的这个位置上说，哎，这是我的朋友，我帮他讲，他大概应该讲，然后呢有两位女性，那川普就看到这个安倍引导就过去跟他握手，然后握完手之后就走，然后呢这个报纸开始就质疑，哎，怎么会有人坐在那边，然后还可以跟这个川普这个离开的时候握手啊？这一定是因为那个位置比较特殊的位置哈，这一定是被安排好的，一定是安倍的好朋友，然后呢结果这安倍这个他们就说，我是自己买票进去的，这只是他离开的时候我们刚好在那握手，那哪两个人知道吗？两位女性，金美玲，还有呢，还有一个叫 Sakura Yoshiko， Sakura Yoshiko 就是樱井良子，这是谁？樱井，这个都是评论家哈，这个我也认识，我也跟他这个一起开过会。OK， 那这两位其实在日本都是非常著名的保守右派反中，支持台独的这个评论家金美玲大家知道，那 Sakura Yoshiko 其实在日本的这个名声，他过去是一个这个电视播报员主播，那后来这非常有气质，那两个都很有气质，但是就刚好安排坐在那边，但这里面透露出什么讯息你知道吗？也就是说其实川普现在是这个民粹右派的教主，你到日本来的时候啊，也看到就是说日本的民粹右派的人呢，希望去朝拜他，跟他去握手，也同时看到安倍，他的真正的朋友的网络，其实是非常民粹右翼的，是的，当然这是一个全球右派的大团结而且大崛起的年代了，这是21世纪我觉得最大的特征。在1945年，因为一战跟二战基本上面呢，都是你可以都把它简化为自由派呢对右派的战争的胜利，尤其在二战时候的轴心国，你看当时的纳粹，你看呢在当时的就是说呢日本的军阀都是扛着极端右翼的旗帜而发动的战争。好，但是1945年之后，右派呢基本上那种思维是被压抑的，因为很担心的他们的复活。可是到了21世纪，压不住了，大复活，川普带头，安倍跟着。你刚讲金美玲他们的那段故事还蛮好听的。进广告，回头之后继续跟姚明聊。好，欢迎回到飞碟联播网飞碟早餐。今天星期二的时间呢，我们把国际新闻、国际政治、所有国际的事物呢，都在星期二的时间。那请台大资深教授杨明教授。那杨明教授他除了专攻的就是说全球安全议题之外，在国际法方面，那这是他的专业。那过去呢是呢台湾的国际关系学会的理事长，对不对？会长，好，那国际关系学会的会长，那刚卸任，好，那个也实际呢参与过呢台湾的，就是说呢高端的，就是说呢这个安全政治方面的议题。好，那我们刚讲的是安倍，川普呢，我们看好这个川普跟安倍昨天也开了一个高峰会，有没有谈到中国大陆？有，两边都
这个碰到了一点，因为这个在进行式嘛，因为我们刚刚讲的整个川普的反中以及对中国大陆施压的这个大战略正在进行，而且正在启动，那这个已经这个不要讲理由，现在就大家都不讲理由了，这个理由已经不需要讲。那这个因此在这个场合的时候，日本跟美国，日本跟美国，美国是第一大经济体，日本是第三了，那你现在这个对第二的采取这样的一个贸易战，那第一跟第三的这个元首会面的时候有没有讲到这个过程？有微当的一点点。川普说未来与中国的贸易关系应该会好转，但是他也呛哦，就是说跟中国的这个贸易的这个协议啊，我们还没有准备好，是的，也就是说其实到目前为止，这讯息就是说到目前为止这个谈判呢，北京方面大概还是没有照他所要求的这个退让，那这个是从川普的说法。那日本首相安倍他怎么说呢？他说在美中贸易摩擦上，他就用贸易摩擦了哈，因为在日文里面用贸易战呢，这个就很严重了，他用贸易摩擦，期盼两国能够透过对话来解决，这个就很委婉的，这个对话解决，我们一般的讲这个和平不要透过对话来维持，然后这个不要付诸这个战争手段，有一点是外交辞令，但是川这个安倍在这里面讲得很清楚，因为整个现在日本呢开始要跟整个东北亚包含韩国跟中国大陆，要整个开始政治氛围要转好，然后你看去年呢、你说安倍对川普谄媚，安倍在去年五月的时候李克祥访问是这个日本的时候、他也很谄媚啊，这大概一起陪着到北海道去看工厂，还把他一直送上机啊，日本的首相这么做，而且对你如果说这个什么对等的话，那这个李克祥跟安倍应该是不对等的，但职务上是对等，但是那个这个位地位上是不对等，因为其实这个李克祥之上还有这个习近平嘛，所以其实这个是安倍他所表现出来那种柔软现实主义的这种生态、这种身段，然后呢他针对美中贸易战、美中贸易摩擦，他说希望用对话，也就是说希望能够还是能够以协议来解决，不要真的变成贸易战争，日本也受影响啊，我觉得这个是他传达的这个讯息。因为日本，因为现在你像美国的25%的门槛，全球的科技大厂几乎都会在里面。我现在，所以当它一颁布之后，不只是 Google， 现在很清楚啊，全球大家不要认为说啊，好多这个台湾的这个厂商回来台湾投资啊，这个厂商回流，现在基本上所有的科技大厂，基本上一定要脚踏两条船，没错，因为这两条船过去其实是在同一个轨道，现在发觉有点这个各自各走。这个各的方向哈，那当然你发觉你要能够脚踏两条船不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你本身的规模，你本身在法律上、在财务上、在各个方面上你要去架构它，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这个挑战，但基本上是做得到。你讲脚踏两条船，昨天郭台铭在，因为他东森社受访，我看他受访内容，因为现在大家看到就是说，因为华为被封杀，然后你看连这个连手机里面的 SD 卡的联盟，连这个 WiFi 的联盟，连接下去可能蓝牙的联盟，那在上游呢提供晶片设计图的安谋啊等等，全部呢都他们并不是很热切，但是没有办法，因为这个受到25%的这个禁令的限制。对，好，那因此呢，中国现在呢在科技上面来讲呢就被孤立了，尤其是在消费性的电子科技上面被高度的孤立了。那他大陆怎么办？大陆最近这一两个礼拜风向很清楚嘛，就是呢加速呢自己的研发的脚步，用土法炼钢各种的方式，无论如何就是呢要把这块呢赶快呢能够跟上来，要补起来。修正一下，这个不能再用土法炼钢这四个字了。对，人家华为的都人超越，对，你还在用大跃进的土法炼钢。土法炼钢是个形容词，但他们太瞧不起中国大陆科技的这个现状。对，大陆的科技，你包括像华为在技术上面的领先，这个呢大概都已经非常清楚。大陆现在在许多的尖端的科技上面来讲，美国之所以忌惮于大陆，就是许多的2025的科技项目，你看到他看到大陆已经上来了，对对对，包括在 AI、电动车等等这些方面来讲，他都是全面的领先。现在他也不孤独，他也不是会孤立，他自己本身的市场就是多大，没有，他已经是个大巨人，是啊，光这个大巨人这个市场
对所有的、嗯、你包含按摩、啊嗯、这些、嗯、他都知道要用什么方式继续去维持、嗯、而且你放掉之后、嗯、他就走他自己的路，是的，以后倒过来你会被他这个，其实美国、这个、美国如果说呢今天大陆再继续这样子走个三个月半年，我认为接下去紧张的是美国。如果真的让大陆呢他已经完全的可以自给自足的自主，他一定会调整到一个我不再依赖你是的那个位置上面，那才是真的是美国的大麻烦。好，那刚刚讲的就是说郭台铭就讲，就是说你们记不记得我一个月之前在过郭台铭的口吻，他一个月之前讲过的话、嗯、一个月之前大家会说贸易战接下去会怎么样，那个时候华为还没有被制裁啊，他说接下去就是一个世界两个标准两套系统，他说你现在就知道我那时候在讲什么了。所以其实在眼前，我在听他讲话的时候，我觉得说 OK 了，就是说这个人不管他会不会再初选过关，会不会成为总统，类似这样子有国际视野的人，将来一定是台湾政治非常需要的人。你在讲我吗？没有，当然开玩笑，当然是啊，当然是啊，当然是啊。好，再来，我们讲一下这个英国，因为英国的硬脱欧看起来已经没有办法了，因为连 Theresa May 反正呢搞到后来焦头烂额的就下台了，那。难道就像硬脱欧吗？再加上最近的你看到的欧陆的几个选举，包括欧盟的选举，包括荷兰的选举，对，还好就是说呢，那些的极右派呢并没有了大获全胜，可是他终究受到了这个右派势力的大崛起的牵引啊、嗯、应该这么说，这真的是一个时代的错误、嗯啊、跟就是说以及在这个错误的时间点上、啊嗯、又一个非常强硬、啊嗯、而不懂得妥协的 Theresa May、嗯嗯做了三年的英国首相、嗯、真不幸啊，整个拖延了整个就是英国、嗯、当然公投产生这样一个这个问题、嗯、这是最主要的、嗯、你到底怎么脱欧这很难呢、嗯、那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嗯、而且英国的这个虽然公投过脱欧也是52-48、嗯、大家各方面都不满意、嗯、你要怎么有一个好的方案、嗯、很难，但 Theresa May 她自己呢、哦、这就是政治人物、嗯、一个很重要，我们看政治人物、嗯、她其实哦他反对脱欧、嗯、但他既然上了做了首相，他这个首相的任务就是要脱欧、嗯、他就干脆用硬脱欧、嗯、而且是非常强硬的、嗯、也就是说连要所谓的软脱欧硬脱欧、啊嗯、一个最大的关键有很多层面、啊嗯、但一个最大的关键是要不要继续跟欧盟维持关税同盟、嗯嗯、他连这个都不要、嗯、那当然呢、嗯、就很难，然后他也不太愿意跟工党去做谈判妥协、嗯嗯、拖了三年三次被拒绝，现在要下台。嗯，我进到广告、嗯、因为这件事情非同小可。我们回头看2016年大家讲之后呢，那个时候在讲黑天鹅，两只最大的黑天鹅，是一个就是英国脱欧，对，一个就川普当选。这两只黑天鹅现在仍然在飞，而且兴风作浪。换句话说，当黑天鹅出现的时候，你要警觉性，它不是一天的事情，它是一个时代，一个非常长不断的事情，而且很难解决。广告回头之后，继续跟在我们现场的杨明杨教授谈。收听的飞碟播网飞碟早餐，我是唐家龙。好，星期二的时间，国际新闻的时间，在我们现场的台大曾教授杨永明杨教授。那除了刚刚讲的那两只黑天鹅之外，对，因为我最近又把川普的选举书，还有呢这本呢， Fear, 这本对恐惧啊，这是 Woodward 啊，那他所写的恐惧，他里面最后的时候呢，我把他这本的有关的中美贸易战的这个 chapter 呢，我再重新的读了一遍，非常的有意思。虽然呢只有呢短短的几页而已，那个时候其实还没有真的开打，但是呢他里面在讨论到，就说呢这个Trump 跟他的幕僚在辩论跟讨论呢，就说呢要不要呢对中国呢发动一场的贸易战战争、科技战战争。里面的那个讨论可以看一下，川普基本上就在玩两手策略。他的一方面，外面的那个书皮你把它丢掉了。哦、书皮我放啊，在这里了。你看我知道你重的重点是要让大家看这个书皮，因为有我的名字，有我推荐，有对对对对写我的推荐，对对对，在书皮上面呢有杨永明杨教授的推荐。好，除了这两只黑天鹅之外，这两只黑天鹅的兴风作浪影响的非常大。但是另外一个我关注的是伊朗。嗯，伊朗的问题，好吧，比如说印度也表态了，印度呢，印度在美国施压之下呢，印度呢停止呢进口伊朗的石油，印度跟伊朗就在旁边而已啊。对，那这些呢，陆陆续续呢，欧洲国家呢也在呢承受美国巨大的压力，这可不是什么25%，就是美国命令你，就是说我现在开始制裁伊朗，所有的伊朗的核协议我通通都不算，
虽然签协议的又不是只有美国跟伊朗，还有其他欧盟，还有英国、德国、日本，然后还有呢中国、俄罗斯。但是我管你们这些国家怎么样，从现在开始你们不准买呢伊朗的石油。对，好，而且摆出来就是呢，我再加派一个航母战斗群，除了我原来在波斯湾的第五舰队以外，我再加派一个航母在战斗群，俨然就对伊朗施压。他们真的会对伊朗动武吗？这很简单，就奥巴马时期的时候啊，伊朗有打算要发展就是核武计划，应该讲核计划了，都不能讲核武，应该非常初期的。然后呢，这个美国、中国、英国、法国、德国、欧盟、俄罗斯，六个国家啊，加上这个就是说欧盟啊，合在一起跟伊朗签了一个叫做核这个协议，伊朗就答应说。停止任何的这种浓缩铀的计划等等之类，然后呢，解除对伊朗的经济制裁。伊朗将近7000万的人口，而且是重要的产油国，还有一个最重要的是，整个伊斯兰的这个就是里面哈，逊尼派跟什叶派，伊朗是什叶派，什叶派虽然只占伊斯兰大概不到20%的人口，可是伊朗现在的伊拉克到叙利亚都是什叶派，而且跟。这个自居为逊尼派主导的沙特的阿拉伯是对抗的，那过去两伊战争打的时候就是因为这个因素、那个时候海山是这个逊尼派，现在呢整个伊朗影响到整个就是从伊朗到伊拉克到这个叙利亚，美国看不下去，其实川普不是真的为这个核协议，而是为了整个去打压压制伊朗崛起变成主导中东的这个大国，那当然呢，他就要第一方面退出，第二方面他要针对这些英国、法国、德国去施压。英国、法国、德国到现在是不接受，那中国大陆呢，在这个问题上他也不接受。王毅呢，前大概一个礼拜的时候还见这个伊朗的这个外交部长说，不能用这种单方的霸权的方式，把一个多边大家谈好的稳定的。而且是对经济安全核子核武这个核计划发展有益的这种计划，而且受到各国到现在受到各国跟联合国跟欧盟支持的，你自己说 no 就 no， 看起来川普要这么做，他现在有派兵派了大概1500名，他说甚至将来可以派10000名，我觉得那是 bluffing， 但是呢他在逼伊朗犯错，只要一旦伊朗对就是他已经开始某种程度有点封锁，经济上的封锁，运油上的封锁，未来甚至可能这个海湾的这个封锁。那一旦伊朗犯错，伊朗现在也不断的在回复说，我们有这个航母，这个炸弹啊，或者是说我们有这个致命的杀手武器啊，等等之类的。伊朗一旦的这个犯错，比如说攻击了沙特阿拉伯，还是科威特，还是哪个第三国家的这个油轮，马上就可能会进入到很严重的，甚至这种。战争的这种边缘的紧绷状态，然后呢他就可以针对要求这些英国法国德国同样的对伊朗施压，是就回到那个时候，那伊朗呢就一定启动核计划，然后呢你不要认为说他对伊拉克或对是叙利亚影响会减少，因为那个是一个很深层的宗教的，而且是千年来的这种对峙，所以我觉得美国在这边呢把一个本来大家都好不容易维持的稳定的又搅乱了，造成一个非常混乱，但混乱对谁有帮助呢？也许对美国帮助，当秩序混乱的时候还有支持川普的那些军工复合体吧，对啦，就是说川普很明显的还是在为他自己的利益呢在盘算了。不过伊朗这件事情让我想到，哎，也是一样，40年1979年的伊朗人质事件，感谢杨明来。